元宝，真的很远。元宝有15斤是吧？是女孩子，是女孩子，男孩都是公的，不是没有女孩。穿裙子的都是公的。穿裙子说的相反。可是我觉得是大哥女孩子。都是兄弟啊。你好像变态了。橘子怎么？橘子在干嘛？他刚刚没人家。你是没见过猫哈猫吗？不见过，但是它好凶。公的吗？它们都是公的，所以会互相哈。哦。元宝怎么样？元宝有橘子重吗？它没有橘子重。啊，它还没有橘子重啊。是，我觉得它比它对，他还没有到那。哇哦！奶茶，我好喜欢这只，我也很可爱。好喜欢。对，没有，我都好喜欢。这是什么品种的猫？它叫米努特，这个很高的。矮脚猫，对，它是个短腿的。你会拴吗？昨天给它穿。啊，对，就这个。我推着它没事。它吗？它不想穿衣服。对，哇塞，这个好看，这个配你一点。你家的猫猫是只有它愿意出门。对，就是它胆子大。对，然后我家还有一只猫，那只猫它是后空翻。可以下次去看一下。可以呀，可以呀。好，你看见那只猫吗？